爱妃，公元前1046年，周武王姬发发动了牧野之战，商纣王鹿台自焚，有国600余年的殷商灭亡。纣王死后，获封天喜星。而受女娲之命，成功祸乱了殷商的狐狸精苏妲己，最终却并未得女娲庇佑，千年修行毁于一旦。申公豹，你为何对我穷追不舍？风神斩在即，我要收你的千年神力。终将被神力所灭。青山石，醒醒啊，夫人！这阳清之气至盛如此者，阴阳失衡，这孩子必将亡我族矣啊！
在一起，克死他妈妈还有脸来办？瞧他那样，也不知道害臊。毕竟是族长的女儿，你少说两句。也是，还天天跟这狐狸混在一起。可不，要不谁敢要他呀？你个死人，你看什么看？你们在干嘛呢？露露姐姐，来帮帮我们吧。哦，等着。那你们的风筝，露露姐姐，你这个标志好特殊啊！他一直说也想有一个。你呀，真是个小傻瓜。儿臣叩见父王。谢父王。紫灵龟在灵鹫山得道真人池中已有数百年之久，儿臣见这灵龟活灵活现，特意带回来给父王调理身体。大王，太子前来请安。儿臣给父王请安。恭贺太子殿下平乱有功。近来边关多一族叛乱，民间盛传东边森林深处有一部落与世隔绝，其镇族之宝五彩石是女娲补天时所遗落下来的石狮，有生杀神力。普天之下本只有帝王属玄鸟生子，掌生杀大权，乃是民心所向。谣言祸乱民心，不妨一并剿灭。苏一族一向与世无争，而我们商军兵强马壮，不顾灭一山林小族，不占大义之举，战争劳民伤财，百姓流离失所。父王，您是一代明君，不该轻弃战士。太子殿下仁厚，是雷兄此理不周吧。你呀，你整日迷信旁门左道，你赶紧把这王八拿走。这灵姑爷，这拿走。儿臣告退。姐姐要成亲了，只可惜您不能亲眼看见。不过今日我去神庙替她祈福了，希望她嫁过去的那户人家能好好的待她，不让她受一丁点的委屈，也希望她的夫君英勇神武，最重要的是要很爱他。谁？为何擅闯捷径？神使咋的？神使没有，花篮倒是有一个。
三九，你怎么样？没事。小心啊，你没事吧？我倒是没事，我觉得你有点事。别生气，那些人不过是嫉妒你的美貌。我的小姑娘，谁是你的小姑娘？在我看来，我们俩可是一般大。平日里喊你一声哥哥，够给你面子，别等彼此傻了。还小姑娘？哎呦，真生气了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没有你我就不能顺利出生，五彩石也不可能救得了我啊。我可没这么说，你非要这么说的话，我确实加了把劲儿。所以我们是生死之交。是啊，生死之交。喏，好看吗？在我眼里啊，你怎么都好看。姐姐，我真的好舍不得你。傻孩子，我又不是不回来了。难道真的要听父亲的，嫁给一个从来都没有见过面的男人？玉不苏仪的五彩石，灵气越发稀薄。如果失去这层隐形的庇护，我们就会完全暴露在危险中。所以，我们必须与林族联手，共御外敌。我以后应该也是这样吧？不，不会的。你是与众不同的。我相信一定会有一个与众不同的男子在等着我。对了，姐姐，我给你求了一个平安符，以后他就代替我陪在你的身边。主公，本月十五月迎气盛，可行迎亲之礼。好，良辰吉日自会开启结界相国。只是听闻族内有个女子诛杀遮灭，甚显凶相，行礼方面能否让其退让，充了喜气。别说我来。是苏诺，你等等我。你别去了，留下来保护姐姐和父亲，看好姐姐。
你打扮这么漂亮，你还是没个伴儿。我就更不用说了，长成这样，难道我还指望天上能掉下个如意郎君来不成？醒醒啊，喂，真从天上掉下来了。竟敢在我的眼皮底下偷东西，这小子谁啊？哪来的？我在瀑布那边捡到的，他流了很多血。生老病死，人之常情，五彩石不是随意用的，他也并非每个人都救，况且他又不是我族人。可是他受了刀剑之伤，本来命不该绝的。话虽如此，可不知底细，贸然救他，可能导致灾祸。灾祸，灾祸，总是把自己的性命看得如此重要，难道他人的性命就如此轻贱吗？反正我是不能见死不救。天选呐、啊，天选！不不，你的意思是，我一出生时也是这样？你父亲本是请了神石一方，你母亲生产不测，唯独神石救了你啊。那您的意思是我一出生就死了？只差一口气，天数啊！接下来呢，就看他的造化了。这里明天一大早会有人来上香，你们不宜久留。西边山崖下有个小茅屋，你把他带到那边去休息吧。嗯，洛伯，你真是太好了，回来给你酿酒。伯兄，何故草菅人命？太子殿下多虑了，奴隶的命还不如您胯下这匹马珍贵。而且
射中一人，其族可以免三年赋税。你看，他们个个都昂首挺胸，等着您张弓赐福呢。何来草菅一说啊？哼！这符我赐不了。太子殿下，我想啊，我没对你怎么样，昨晚看你衣服湿了才帮你脱下来，已经烤干了，在那儿。你看得见呀、姑娘，你不用慌张，我已经转过来了，你去把衣服穿上。我慌张什么呀？明明是我救了你。我已经把衣服穿好了，你也穿上。昨晚我还以为你是瞎子呢。昨天我遭人暗算伤了眼睛，没想到今天就痊愈了。多谢姑娘救命之恩。这你倒不必谢我，也不是我救了你，是五彩神石选择救了你。五彩石？别动，我看看你的伤。可能还需要敷个几天的草药吧。多谢姑娘。你叫什么？打哪来？为何我从来没有见过你，但却又觉得跟你似曾相识呢？我叫子欣，来自朝歌。姑娘的芳名是？我叫苏诺。苏诺。嗯。苏姑娘，我想问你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如果我想回朝歌，应该怎么走？这里是苏夷，四处不通，只有一条出路，但是路途坎坷。你一个外地人，肯定是找不到出口的。苏夷，这儿就是传说中的苏夷族。
我可以送你出去，但是你要答应我一件事，出去之后务必保命。放心，我一定守口如瓶。我相信你，走。吃点东西啊。临归不食，这大圣的天要变。你来了，殿下。子欣大患已除，是时候借神识之力。鄙人16年前误入结界，目睹五彩石生杀神力，能得五彩石者，必得天下。可这天赐神力形成的结界，可有破解之法啊？哼，所谓结界，无非是区区一个障眼法而已，轻易就能被我所破。何况结界效力日益微弱，我已找到破解之法，只等主公号令。好，近日有幸得贵人相助，才能与天命抗衡。我命城中众将听你调令，不日出给所依。遵命。你的穿着好像不是从普通人家庭来的。我随父亲从事铸铜，为王公专司礼器。专司礼器。你刚说五彩石救了我的命，那五彩石究竟是何方神石？你既是天选之人，告诉你应该也无妨。这五彩石乃女娲娘娘补天时补寿。怎么了？生！你，三九，你是谁？你又是谁？你们两个别误会了，他是我哥哥。难道你也是为五彩石而来？哎呀，不是。是我从瀑布那边捡他回来的。哎呀，真是！我们这里不允许外人进入。多有打扰，在下。不是，你看好结界吗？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我担心你。我这儿不是有他吗？担心什么？快回去吧。你一定要注意安全。知道了。你没事吧？放心，哎呦，你走啊。我这哥哥总是把我当三岁小孩看，不过他没有恶意的，你别怪他。没关系，毕竟他是你的哥哥。蛇呢？喂，你干嘛？哎呀，你松手！让你踩的是小蘑菇，这大蘑菇是小蘑菇的父母，这森林还得靠它休养生息呢。再说了，你吃得了这么多吗？吃得了吧？呆瓜。那我踩多大的？就这么大。喂，这个不算大吧？算。
们走吧。这里就是通往外界的出口了。这么高啊，这岩石陡峭，要怎么上去啊？明天早上你自然会知道。些什么其他的不一样？我们那儿有很多规则，也有很多责任。有时候跟自己最亲的人在一起，也要提心吊胆。你呢？你的家人一定很爱你吧？我的父亲对我很严苛，加上我脸上这块血痣，所以大家都觉得我是一个面带凶相的异类。怎么可能啊，我还以为你是故意画成这样臭美呢。真的啊？你是我见过的最特别的姑娘。特别？其实你很漂亮。吃吗？嗯，相信我，来。你真是个呆瓜啊你。我已经跟你说了，不要再叫我呆瓜了。从小到大，我可从来没有受过这么大的屈。哦。
到底还是来了。五彩石在这儿未免太浪费，跟着我会让他大有作为。你休想。站这儿。你答应过我，出去之后一定要保命。一定。苏诺，如果你愿意离开这儿的话，此番回去我就向父亲请命，我回来娶你，带你去看外面的世界。这是我的贴身之物，你留着，我等你。那我就这么走了。苏诺，我一定会回来娶你的，你等我。子欣，苏诺，等我。
陈来迟了。子欣你回来了。子欣，你年少未婚，待娶了江凡处之女联姻后才能成人，再后举行登基礼，大英国自此学摇鼓顺路，做一代明君呐、啊！方，方我，可是方，可是方，好，这怎么回事？方，方，方。是谁干的？是公豹，是公豹。岂有此理！你不是说必死无疑吗？小人亲眼见他跌入山崖，怎知？殿下不必忧心，离新王登基尚有十日，我们还有机会。何况神识在手，必得天助。登基前接近楚军贪官的目的，何况我得全身而退，才能名正言顺地继承大统。有神识，杀他骨肉之躯，易如反掌。说得对，你快快加紧用神识铸造兵器。下去了。等等，传令，七七进发，速速来信。是。您一夜没合眼，该休息了。先退下吧。不是让你先退下吗？皇兄，还没休息啊？你刚历险回宫，又遭父王错认离世，我担心你。我来看看。那日未尝遇此事出蹊跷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王兄了。那日殿下失踪后，我也身负重伤，幸好及时医治，才死里逃生。只不过在脖子下面留下了这条疤。不过现在好了，那几个人已确认，就是殿下之前平定的边关乱贼，现如今已全部出军。原来是那帮蛮夷。是。哦，殿下失踪后都遭遇了什么呢？其实那日我跌落山崖之后，是被这画中女子所救。我本承诺娶她为妻，可是现在登基在即，按照宫规，我必须请求。殿下若是相信我，我可替你去查。那再好不过了。哦，不过王兄，她是苏夷族人，此事万不可声张。殿下放心，我自会行事。
声想死你了。好，哎，这就来，这就来啊！我也想你。这位姑娘，请问您是否认识铸铜之人？就是铸得这种短刀的，不曾看见。谢谢。这位大婶，请问您是否认得铸铜之人？就是铸得这种短刀的。姑娘。请问您是否认得铸铜之人？不认识，不认识，快走开。哎哎哎，去去去，看什么看？走走走，走走走。是只小奶鸭。给我等着！姑娘何故一人在此？身无分文，当如何应对？在下是西伯侯次子姬发，经藏匿身份来朝歌城办事。姑娘可是寻人？那短刀的主人到了。公子终于到了。备好酒菜，我要招待朋友。是，只是那边已经派人来请公子，正在厅中等候你。我知道。鄙人已等候公子多时。欢迎道爷大驾光临。他就是圣王。今日来，算我是。他是我灭族仇人，我要杀了他。原来是苏怡余孽，我当你们都死绝了，胆敢送上门让我斩草除根。道爷请回避。姑娘莫急，这位仙人与我固有交好，我要去问一下缘由，才好还姑娘公道。真是天助我也！你可知这苏怡遗孤是子欣的有情人？你我运筹帷幄多年，而如今杀子欣势在必行。这奇女子可留，日后必有重用。主公当心！恭贺主公寻得宝物。可是。我们如何取得此女子的信任呢？请大师者不拘小节，一切以大局为重。姑娘，
我已问清，此人是得当今商王之命，重伤苏毅，我已将他就地正法。商王，我苏毅怎么会得罪到什么商王？我见你所配的短刀，似是朝歌进宫萧勇专用。你说的可是这把短刀？是。你看这图腾，天下只有立下战功的将军或武官才能，是军功和显赫的象征。王室好勇者，也爱配刺刀彰显武艺。大王帝辛也爱刺刀。大王，将军，这怎么可能？这只不过是我救的一个在黄东铸铜指。赠予我的。姑娘部落与世隔绝，因此有所不知。其实各藩属觊觎苏夷五彩石神力已久，商一心想灭苏夷，苦于无故犯之，令世人耻笑，所以特设局以寻太子之名灭族夺食。这把玉石明显出自商公国师，看来宋姑娘刀之人并非什么铸铜之人，而是将军或者是武官，可为什么骗你？这其中的缘由，别说。姑娘今日不如先在我府上歇下，等歇息好了再做后续打算。我叫子欣，来自朝歌。姑娘的芳名是？我叫苏诺。我随父亲从事铸铜，为王宫专司礼器。苏诺，我一定会回来娶你的，你等我。子欣。苏诺，等我。最特别的来，我什么时候？你真是个呆瓜啊！你殿下，皇兄，殿下，殿下，苏毅来报。王兄快讲。待部落已被屠族一片废墟，焦尸遍野。屠族是苏夷族吗？千真万确，是苏夷族。何人所为？我还在排查之中。还有，我已秘密差人寻访了化成女子，可尚未寻得。殿下，有劳皇兄，你且退下吧。殿下保重身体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我们开始吧。
王上大婚，悬灯配花，普天同庆，日月同辉。苏姑娘，嗯，这为何挂上了大红灯笼？今天是储君大婚，家家户户门口都要装饰一下的。储君大婚？是啊，太子遵先王遗诏，迎娶东国侯之女，继而方可登基立后。今夜你就不要苦粮，一会儿我叫人给你送点吃的。苏德，我一定会回来娶你的，你等我。顾海不困，不如王后先早些休息吧。什么人？抓刺客！追！放箭！他刚才就在我面前，我明明可以杀了他。那么多士兵，你敌得过吗？我是在救你，我不需要你救，更不需要你管我的事。我管你的事？我是怕你坏了我的事。说好要等登基大典，如果提前败露，我们全盘皆输。就是因为你自作主张，所以才一直带来麻烦。三舅，我要睡了。不要闹，你跟帝心之间发生了什么？还有上次我就想问，你的脸是怎么回事？我真的累了，我们改天再说。好吗？你喜欢他？不，我恨他。那你为什么瞒着我独自去皇宫？你想见他？我想杀了他。烈日登基大礼，让这女子获了宫中行刺。她若成功，趁乱将她灭口；可说
是族一族残留前来复仇。我皆可确信是他的，他若失败，趁乱之中即可诛杀敌心。然后手转一圈，只是殿下可否留苏诺一命？做大使者不可儿女情长。你回来了，我烧了一顿饭给你，谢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照顾。还有，上次的确是我太冲动了，差点坏了大事。你明天不用去了。为什么？我等的就是这一天啊。会死。什么意思？我不怕死。你没必要为这场无用的战争白白牺牲。不，我一定要去。我和他之间除了家族仇恨还有个人，我都必须当面问清楚。若真凶是他，我必守认真。若真凶另有其人，献上古岁民国的恶鸟，鸟举啄岁暮，我光不食四时昼夜，象征我殷商盛世生生不息。诸侯有心，赏。大王，臣亦有宝物要献。
你杀我族人，死不足惜。你说什么？杀你族人？一定是胡亥。斩刺客！我走。走，王兄，这正是我要寻的女子。赵展，呀！原来是。围场狩猎是你的阴谋，你灭苏夷夺五彩石，嫁祸于孤。谁知道你命这么大还能回来？居然是你！好，既然你的目标是我，那不要殃及他人，我与你单独决裂。好啊，我若是赢了呢？你若是赢了，孤帐未于。子欣，这事本来都是因我而起，霍江山我不稀罕。你滥用五彩石，必自取灭亡。好啊，那就看看到底谁自取灭亡。我本是一朝长子，你的长兄，就因为母亲生我之时还未封号，就变成庶出，受尽屈辱。今日我就要逆天改命。子欣，苏洛，金发，金发，这就是背叛者的下场。忠心之战，你们要考虑好立场。父王不是没有考虑过你，可是你自己政治庸碌，不识治国之道，迷信妖术。你闭嘴！今天让你血债血偿！债！苏诺，别急，先送他上路。
到底是谁，就可以吸住神剑，不灰飞烟灭。拜见娘娘。当年我放你在身边修行，你却不念道行，执意要体悟人间情感。现在可有顿悟？弟子知错了，弟子只求娘娘救救孙悟。我为何帮？弟子愿用自己的性命换孙悟一命。你当真心甘情愿为我所用？弟子绝无戏言，只要女娲娘娘肯救孙悟，今后弟子对娘娘言听计从。也罢，竟情深至此，我便成全你。一点儿也不想，我有这么多妃子有何用？有何用？我只要一个，一个完美的。将这些女子偷偷给我扔到餐盆里。大王，大王不可呀！大王万万不可呀！大王，老臣冒死进谏，各地上奏堆积如山，恳请大王过目。大王，大王万万不可沉迷于女色，荒废朝政，将这千秋帝业毁于一旦呐！谁给你们的胆量，竟然教训起孤来？给我拖下去，跑了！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万万不可呀！大王，起来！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这个昏君呐，昏君，放开我，无道的昏君！啊！大王千万不要动怒，微臣听闻冀州侯苏护家有一女，是国色天香，
极像这画中的女子，大王不妨叫她来进朝献女。臣愿亲往冀州，为大王接回此女，了大王心意。苏护有女，年方二八，乌云叠鬓，杏脸桃腮，浅潭春山，娇柔柳腰，其似海棠醉月，梨花带柳，不亚九天仙女下瑶池，月里嫦娥离玉阙，世称苏妲己。你是我见过的最特别的姑娘。待会